白为什么？因为他们要办婚庆，然后想要拿钱，他自己在，然后别人不敢接，所以这样说，然后就怎么办啊？会白为什么？啊？哎呀，你讲这家冇？你讲这家这个车，台湾很贵价。来，是不是？好 ，OK， 好，我们先走。快啊，这里哈，这里哈。好 ，OK。过来，这里。正在对。本案系杨男与邓男友借贷纠纷，遭强压上车，带往当铺殴打受伤后，杨男伺机跳车报警。本分局获报后，立即启动快打，赶赴现场将涉案人带案侦办。讯后依妨碍自由、重力伤害等罪嫌，移送桃园地检署侦办。本分局针对斗殴案件，一定强势执法，快速打击，以维护辖内治安平稳。